来，比如说我现在随便一个圆，一个圆如果我现在画线的时候，不是刚才说抓四分点，对不对？还要再抓四分点，对不对？每次都要抓四分点然后这边物件锁点工具列，我们之前不是有提过说下面叫什么物件锁点，对不对？你一定要如果点这个旁边镜头点开，会看到这边的东西，或者说点下面点进来看好了，这样比较快了。这边的名称你们注意到，四分点就我们刚才学的四分点，啊，中音点就是中音点。好，那如果我要是先把这个四分点也打勾，预设是没有勾嘛，我们确定，注意看我一样点线，我一到圆的四分点上面，它会怎样？马上会侦测到，就会直接点，直接点，就会马上画出四分点，点到的位置了。好，那这个东西我们叫常驻性的设定就当你现在是变蓝色嘛，不是有讲过，启用的时候看你里面开哪些，表示哪些可以马上去使用。好，所以如果说我们要是假设常用四分点的话，就可以把它打勾叫出来，这样我们在画的时候会更快。好，这个叫常驻性的设定。好但是这个工具还是会用到这还是会用到你不能只靠它只靠它不行因为后面我们在画某些东西的时候，有没有这个东西要强迫去抓某些点的时候，这个工具一定还是会用到。好，所以大家知道这叫常驻性的设定。好，那这你先看一下，先看一下